务实的冻龄男神代表杜德伟，去年大婚娶的小自己24岁的如花娇妻。这对甜蜜的老少恋也让不少人再度相信了爱情。婚姻甜蜜的杜德伟16日开个人演唱会，边唱边跳，狂秀舞技，体力好的让人惊叹。毫无避讳对娇妻的爱，还特意为老婆创作了歌曲《你不再孤单》，和大家分享爱妻之道。我觉得我这一生人最成功的就是在50岁那一年，我还保持单身。可是我觉得我更成功的是，也在50岁那一年我结婚了。我觉得从婚姻里面我体会到一件事情，就是如果你希望老婆疼你的话，你一定要先疼老婆。自己婚姻幸福的杜德伟自然也不忘祝福粉丝们，不过却引来哄堂大笑。今天有的当然已经有男朋友，也有的已经结婚，甚至有的是已经离婚了。没关系，可是已经又有新的男朋友。不管怎么样，只要真心相爱，真心相爱还是啊。还是应该被祝福的。东兴娱乐整理报道。